熊雕手一抖，一条鱼从空中掉了下来，顿时惹得雌雕一顿嘲笑。雌雕随即教训粗心的丈夫，完后，雌雕决定自己来一波操作。看好了，这才是捕鱼的正确方式，你学会了没？白头海雕的婚姻为终生配偶制，他们一生只爱一雕。今年他们孵化了一只雏鸟，面对嗷嗷待哺的小雏鸟，白头海雕仿佛看到了年幼的自己。小海雕每天需要吃掉大量的肉类，在长达4个月的育雏时间内，白头海雕夫妇早出晚归，辛勤捕猎。现阶段，喂养小雏鸟需要将食物做成儿童餐，一口一口地精心喂养。而当雏鸟渐渐长大时，成鸟便会将整条鱼放在巢中，任由其自己烹饪。